叫石鼓。那个朱元璋这个人听过吧？明朝的开国皇帝嘛，他还没发迹之前，他在方街是出家当和尚，传说他敲打方就是中门的石鼓会咚咚咚咚响，所以他有皇帝命。所以依然这么就搞好了。我每天早上起来想说，各位老啊，都不爱上班嘞，我要皇帝命，我就不用来上班了。所以我早上来就敲他一下，他不会响，我会叫。啊，你聋了就听。哦，来，那其实他还有另外一个，还有一个另外的那个一个原因哦。你到任何庙里去，你只要站在外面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你看中门的这位石刻是什么形状，你就知道这件是文庙还是武庙。啊，你看到任何中门的石刻，刻的是一对石鼓啊，这件就是文庙。里面主神一定是文昌帝君、孔子、女神之类的。你看石刻是一对狮子的话，这件就是武庙。里面的主神是将军、王爷、关帝神的，所以你阿弥陀佛，皇帝画的话，你就知道一定文庙、武庙。啊。你现在才知道，嗯，来，有没有看到这个石墩？这个石墩有个名称叫乞甲乙乞丐乙。为什么叫乞丐？你要知道哈，早期台湾五年代、六年代那时候经济刚起，就大家生活不好，很多乞丐。啊，现在乞丐你不叫乞丐，你要叫他游民寒士，不然他不大高兴，换一个优雅的名称哈。这些哈游民寒士，他要行乞要找人多的地方，什么地方人最多？庙里面。庙跟市场。嗯。那我问你哈，那个他到庙里，你觉得他坐在？龙边比较要得到钱，坐在虎边比较要得到钱，这对比较透气。龙边啊，龙边啊，不错哦，你们永远不会食言哦。好，我告诉你啊，坐龙边，为什么？因为当香客从龙边走进来的时候，口袋可能要零钱，看到你后都会想会给你点。进去以后哈、哦，那个香在那边哈、哦，香油香也在那边。一般人正常点香的时候，顺便把香油钱都咚咚咚丢进去，你不可能掏大招，除非你来还愿的。等到你拜完神尊从府边走出，口袋没零钱，你把它当空气，你走掉。所以说哈、哦，你要记得哈、哦，你到庙里去看到哈、哦，那个游民寒士来，第一个去抢那个位置，代表一件事情，新进人员没经验。哦